因为其实这个问题存在很久了市场的需求也很大，所以呢，男性常常有一些呢，就是不知道要去哪里问了这个早泄那我们讲到早泄就觉得很伤人了所以我们呢就是尊称这些有困扰的朋友们我们是称他们是快枪侠。不过快枪侠他的问题并不在于他速度快，而在于说就是说他没办法控制他还没有决定要发射的时候，他就发射出来了，挡都挡不住。那这样子的话呢，就会造成一些问题。过去很多男性的问题呢，都是属于比较隐私，所以大家有点不好意思问。那不好意思问的话，就变成说以讹传讹会有一些这个错误的观念跟错误的想法那像我们过去呢，常常看到有些男性他们的困扰是什么？有阳痿、早泄，还有肾亏那其实呢，这些问题我们也有现代的医学可以慢慢的去找出他们的原因然后跟他们的这个原理然后想办法来改善。所以呢，像以前叫做阳痿，我们现在我们就称为勃起功能障碍。我们也研究出来了因为原来是血液循环不好，那我们现在借着改善血管的血流来治疗这个勃起功能障碍有获得很好的成绩。接下来就是在早发性射精部分以前叫做早泄但是这个早发性射精呢就比较精确一点就是说它太快射精了现在我们也已经有办法治疗了这个是应该是人类史上第一度有这样的一个药物。另外还有呢，以前叫做肾亏呢，其实说穿了其实它背后就是一个男性荷尔蒙的不足也就是男性的更年期。我们现在呢学名就是叫做晚发性的性腺功能低下，这个现在也有办法治疗了。所以很多男性的隐私的问题，以前求助无门现在我们泌尿科医师可以一样一样的来把它解决掉。重点就在于说要把它正确的诊断跟分类那我们今天因为有新的药物来上市了，所以我们的主要重点就在这个早发性的射精那这些男性的这个隐私的疾病外观都是无异状，所以有时候看起来这个男生健康状况还蛮不错的体能也很好，可是呢，他可能其实有这些问题，他不敢这个求助结果会变成就是说他伴侣之间的关系变得不好，然后又寻求偏方，万一又因为吃错药而弄坏身体，那就得不偿失。好，那我们过去呢，早泄这个领域为什么比较少人去研究？因为早泄不好诊断。怎么说呢？早泄这种东西很难比如说有人来门诊说以前我刚刚是有早泄结果医问说他每次性生活都30-40分钟因为他每次看 A 片讲说一定要撑完30-40分钟，这样才算是一个完整的性生活，这样就有一个错误的观念其实我们一般人平均大概是2到5分钟就已经差不多了那所以呢，时间快慢其实这个感受很主观。有的人他其实做了10来分钟，可是因为他刚刚10几分钟休息的回忆他觉得他好像仿佛只过了10秒的那样子而已所以他的时间的那种感受是不一样的那有时候呢，这个女伴呢跟男生之间可能有一些争吵，导致在做爱的时候呢他们的情绪是不好的，那个时候就会觉得非常的痛苦那就会觉得度日如年。也许他只有做了30秒，可是会觉得好像过了1个世纪那么久所以射精时间快慢，如果我们真的要知道多久，可能还是需要靠码表才能知道。那早泄有一个很难诊断的地方，你没有办法用抽血，你没有办法照 X 光没有任何的检查可以很明确的告诉你这个病人有没有早泄的问题那而且同样一个人，有时候快，有时候慢，这个也是不一定所以有这几种特性，使得早泄这个问题很难去量化，也很难去这个确认诊断所以我们目前最常用的一个判断的依据叫做
阴道内射精潜伏时间，简称叫做 IELT 也就是说，我们开始做活塞运动进入之后呢，它前进后退，前进后退，它一直到出来这样射精的一个时间，那我们这个就称为 IELT， 这个时间很常用到，所以我们接下来一些研究的数据，我们大概都会提到这个 IELT 那比较简单的 IELT 的话，我们可以请病人自己注意看看，大约从几点几分做到几点几分，这样他就可以知道大约几分，或者是请伴侣呢，在他不注意的情况下去用码表来计时，因为如果在面对面的时候当场拿出码表，我想这样子，男生可能会受到一些心理上的压力，会比较没办法，会不舒服，而且表现也会受影响。所以我们会比较建议说做码表测试的时候，尽量不露痕迹这样子。那我们另外呢还有一个早泄诊断工具这是一个五题题目的一个问卷。那这个问卷待会我们也会呈现出来这5道问题很简单，那每一题是从0分到4分，所以最多会达到20分假如这个病人他回答这个问卷，然后总分达到11分以上的话，那应该就是早泄没有错他是有这个问题的。那如果是9分到10分是很可能小于8分应该它就不是一个早泄的问题这5道问题就是这样。第一道就是说，要延迟射精有多么困难？因为早泄病人其实大部分的男性都有这种经验，在射精的这个感觉快要出现的时候，如果把他动作停止下来那个感觉慢慢过去之后，他暂时不会那么快就射精出来很多男性都有这种经验。那所以，假如说不管你用什么方法去控制，就是挡不住，那这样就是很困难的另外呢，您是否在想要射精之前就射精了明明就才刚刚要暖身而已就射出来，那这样子这个非常的扫兴。这个可能，假如这个比率几乎每次都这样，那就是4分。另外，是不是轻微刺激之下就会射精有些人是属于一触即发勃起的时候应该是没问题的，但是只要一碰到它，稍微摸到或是稍微摩擦到，就会射精。那这个也是属于早泄的一种。最重要的最后这2题呢，是跟情绪有关是否在想要射精之前射精而感到挫折？因为这个对男性来讲是一种挫败是一种很丢脸的那种都下不住那所以大部分的男性遇到这种情况会觉得受到很大的打击。另外还有就是由于没有办法让伴侣的性欲满足会让你很担忧那这个会影响两性的关系。所以我们其实呢，早泄这个问题影响的不是只有一个个人而已它影响的是伴侣也受影响。我们现在来介绍2个案例首先，其中第一个案例 A 先生呢他是65岁，来看诊的时候他是说，从一开始他不知道几岁，大概20岁上下开始有性生活呢，他就一直有早泄的困扰，所以大概说起来有40年左右了吧。我们认为这是一种原发性的早泄，就是说他打从有性生活就一直都是这样那而且最近糟糕了最近3-4个月开始有勃起困难。不过呢，他并没有糖尿病、高血压、高血脂这些问题，所以我们如果这2个问题都要解决我们就是考虑说，那我们就给他开威尔刚还有必利净威尔刚这个药，相信大家就很熟悉可以治疗勃起的问题。至于必利净是新的药，那待会我再容我再详细的介绍这个药那他来的时候，第一次他主诉呢，他的射精时间是在1分钟这是他自己感受的他自己稍微瞄一下时间大概是这样。那刚才做的问卷满分20分，他拿到了17分，所以可以说是非常非常严重因为只要11分以上就算是有早泄，他得了17分。结果他吃了这2种药回去呢过了2个礼拜他来回诊，我们有点失望了说真的，因为
它并没有明显的改善，它的 IELT 一样是1分钟啊，然后 PEDT 也差不多是17分。不过我是建议他说，你不要灰心，因为你的问题已经30-40年了啊，那建议你多多尝试啊，再多踹几次看看，给自己多一次的机会。结果4个礼拜后呢，他好像是用飞的进来啊，他走路都是飘在地面上的，因为他说怎么样呢？他现在可以撑到3分钟，他觉得自己像是一个神一样，非常的神奇。然后他的问卷 PEDT 的问卷居然都是0分表示说他现在对自己充满了信心，他认为自己收放自如，想要什么时候出来就什么时候出来啊。那所以他现在呢，完全是觉得自己脱胎换骨，变成一个不一样的人，重新拾回100%的自信。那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很戏剧化的过程。2个礼拜的时候没感觉，但是他又多试了几次，大概这两周之中，他又尝试了3次的性生活，结果他就觉得非常的满意。那因此呢，我们就继续给他开威尔刚跟臂力镜。那希望说他将来如果勃起慢慢没问题了，那也许这个臂力镜说不定也可以减量。好，那这是接下来我们来看第2个案例。第2个案例的话呢，他虽然年纪比较轻，现在56岁，但是他有代谢症候群的问题，这个是我们现在文明人常见的毛病。这个 B 先生56岁，他也是呢从30年前开始有性生活，但是呢一直都是早泄的状态，而且最近已经2年了这个看起来难度比刚才还要更高，因为他已经勃起困难2年，而不是像 A 先生才几个月而已。而且他现在糖尿病、高血压、高血脂3样通通都有，3高都有，还在吃药还在吃药中。那所以我们是建议他说，你这个问题看起来比较困难，难度有点高，要不要先勃起障碍先治疗好然后再来考虑这个早泄的问题？他说不要，人生苦短他不知道还有几年可以活，他希望能够同步治疗 ，OK， 好吧，同步治疗好了，那我们就一样呢，给他吃了2种药他第一次来的时候呢，说他只有30秒，只能撑30秒那的问卷呢也拿到了17分所以接近20分满分了所以我们给他带了4颗威尔刚和3颗臂力镜带回家。过了2个礼拜呢他一样30秒就出来了并没有进步多少，但是呢，他对自己的自信有增加了，因为他的问卷现在变成12分，本来我们是11分就是早泄了他现在12分，但是比之前17分进步很多那我们看起来他有自信，所以我们继续给他，请他再多尝试到了第4个礼拜回诊呢他现在居然可以撑到6分钟所以进步了好多倍那个大概10倍那他的这个问卷呢降到剩下6分了所以我们接下来跟他说，不错，你进步很多了以后你的药物可以减半使用那但是看样子呢这个臂力镜我们还是建议他继续吃那这是几个比较算是反应相当令人振奋的一个案例，不过都需要一点时间那我们早期对于这个早泄，因为大家各派的学者没有一个固定的标准，结果我们就很难比较治疗的效果，因为我们不知道病人吃了以后进步多少那在古老的定义之中呢，1970年代当时的专家他们说有提出一个理论，在性生活中有50%无法坚持直到女方达到高潮。不过这个标准相当的高，相信到现在很多人没有办法做到这样子，所以这个条件呢可以说是有点太严苛了那后来在1974年的时候，另外一位学者叫做 Kaplan 他就开始意识到早泄其实是一种自我控制所以当你如果没有办法自主控制射精时机，这就可能是一个早泄的问题那这样的话呢，就会造成伴侣不高兴不高兴的话会造成一种争吵那就容易会有一个裂痕出现。